这一节呢，我们来了解一下，在做音讯录制的时候呢，一个比较重要的概念就是延迟时间的这样一个概念。上节呢，我们在录制的时候呢，没有使用监控音讯的这个功能，这是因为如果我们在 Wave 这种模式下去使用监控音讯的功能的话，是使用不了的，因为它的延迟的时间呢是非常非常长的。所以我们如果打开监控音讯这个选项，你会看到他说你的音讯设置呢延迟度超过太多，现在呢是92毫秒，你可以来降低缓冲的大小，或者的切换为 ASL 模式，然后点击确定。在你打开了一个轨道的监控音讯的功能之后呢，你让这个轨道进入到准备录音的状态，你就会听到有两个声音，因为现在有两个声音是因为我的录制的过程当中呢，使用了一支单独的麦克风呢来录制我的说话的声音。而现在如果我打开录这个准备按钮的话，电脑上的自带的音效卡，电脑上自带的那个麦克风呢就会录制到另外一轨声音，但是你可以听到两个声音呢有明显的延迟，非常明显的延迟。那么延迟时间到底是什么概念呢？延迟时间就是我对着麦克风说话，麦克风呢要把这个信号传输给音效卡，音效卡处理之后呢传输给 Mixcraft， 然后 Mixcraft 的处理完成之后呢传输回给音效卡，音效卡呢再传输给耳机。这个过程是需要消耗时间的，这个时间呢就是延迟的时间。所以我们打开喜好设定面板，你可以看到在底下 latency 92就是延迟的时间，它单位呢是毫秒。有的时候你的 Mixcraft 打开之后呢，这个缓冲大小呢可能是这个数值或者是这个数值，你会看到一个更大的延迟时间743毫秒。如果延迟时间大到这种程度的话，就根本不要想去演唱。那录音的时候呢，你就绝对不要打开监控音讯这个功能，因为打开之后你就没法唱了。实际上就算你把它设置的最小，我们把它调到最小，两个数值都调到最小，你会看到延迟时间仍然会长达23毫秒。你会觉得23毫秒好像是个很低的数值，但实际上人的耳朵呢是非常敏感的，只要高于20毫秒的声音呢，我们就可以分辨出来它是两个信号。所以通常来说，只要你的延迟时间大于20毫秒的话，对演唱呢都会造成很大的困扰。而实际上在我们这个电脑里面呢，使用 Wave 这种模式，如果把这个数值设置到2这个数值，也就是让它处于最低这个状态的时候呢，我们也没法唱。原因是什么呢？不仅仅是延迟时间太大，而且是因为如果在这种驱动模式下把数值设置的过小的话，播放和录制呢都会产生噪音、破音和爆音，就让声音变得滋滋啦啦响，或者是播放的时候不顺畅。这是因为缓冲量如果小的话， CPU 就会运算不过来，就会产生刚才我说的这种爆音啊之类的这样的现象。所以说你需要寻找一个平衡点，把这数值呢稍微放得再大些。不过还是一样，刚才我说了，你就算放到最小都没法用，放大了就更没法用了。所以我们在前面的上节的示范当中呢，我们使用 Wave 这种模式录制的时候，我们是没有打开监控音讯这个功能的，我们是关闭掉的，我们连说都没说。但是监控音讯这个功能呢，在你录制音讯的时候是必须使用的一个功能。原因是什么？原因是我们在录制的时候呢，是必须戴着耳机去录制的。只要是录制人声，有的是甚至录制吉他也是要戴着耳机去录，是为了避免背景的那种音乐，也就是我们的伴奏的音乐呢会被麦克风拾取到。所以说你在使用麦克风来录制的时候呢，一定要把音箱给关闭掉，而改用耳机来做监控来进行录制。但是想象一下，如果你的背景音乐很大的话，你在演唱的时候你就有可能不知道自己在唱什么。所以说监控音讯在这种状态下呢是必须要打开的。那 Wave 这种模式提供的延迟时间呢是非常非常大的，这样一个延迟时间没法用，所以我们没法去使用它的监控音讯功能。那怎么办呢？你有两个选择，第一个选择呢是使用 ASL 这种模式，但是要使用这个模式呢，你必须购置一款支持这种驱动的外置的音效卡才可以。另外一个选择呢，就是使用 Windows 7和 Windows Vista 里面新出现的一个驱动模式，叫做 Wave RT。好了，切换到这种模式。这种模式呢，选择呢和 Wave 模式呢其实都一样，预设输入、预设输出都是一样的。底下的 Wave RT 里面的选项呢也都是很类似，选择录音的这种标准。我们先切换到非绝对模式，可以看到取样率、微源深度和我们刚才在 Wave 模式里面呢看到的是完全一样的，但是延迟度毫秒的数值你会发现低好多好多。那我们在 Wave 这种模式里面呢，我们看到就算切换到最低的时候呢也是23毫秒，但是现在 Wave RT 这种模式呢，它的起点就是20毫秒，而且你可以点击绝对模式，后面写有让延迟度降至20毫秒以下。OK， 我们点击它，
这时候它会做出一个提醒，它会告诉你说其他应用软体呢将无法播放音讯，就是说如果我们激活这种模式之后呢，其他的应用软体呢就无法出声了，只有 Mixcraft 能够发出声音来。激活到这种模式下之后呢，你的延迟度就可以调得非常非常的低，最低可以低至3毫秒。这个呢就是专业的音效卡，也就是支持 ASIO 的这种音效卡呢才能做到的一个延迟度。当然了，要使用 Wave RT 这个模式呢，你的音效卡呢必须得支持这种驱动才可以。现在内建的音效卡呢，老旧的一些型号可能是不支持这个型号的，所以你切换到这个模式的时候，点击确定按钮可能会弹出警告说你的音效卡不支持这种模式，或者无法使用当前选择的驱动模式。你需要查看你的电脑的说明书或者是音效卡的说明书来了解一下你的音效卡是否支持这种超低延迟的这种模式。OK， 做完选项之后呢，点击确定。然后呢，录制的过程呢和我们前面所说的 Wave 模式呢是完全一样的，所以我们就不再做更多的示范了。那么这节内容呢我们就好了，这节呢我们就说到这儿。